入住迪士尼的第一天，冷气就坏掉了。刚刚请假来修，不晓得什么时候才会好，很累。其实我自己搭过，基本上吃不太出来有温泉。待会我们就要去爬271阶梯，现在通马的位置呢是在。Hello， 我是托马，现在收看的是托马南马后头。现在托马兰的位置是在奥兰多的机场，我们刚抵达奥兰多。如果你从纽约来到奥兰多，有2种飞机可以搭，我搭的呢是达美航空，当然你要选择 JetBlue 也可以。这一次来到奥兰多，当然就是要前往奥兰多迪士尼世界啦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别忘了先订阅我的频道。我们要先去拿行李，非常的期待 ，Let's go。已经拿完行李。疫情前，如果你有预约迪士尼度假村的话，会有接驳巴士，甚至连行李都可以直挂度假村。现在没有接驳巴士，他们是改变了另外一家接驳系统。我们已经在网络上预约好巴士，付完钱之后，前一天会给你 QR code， 然后到报到柜台分配车子。我们要到的 DSC 的这边等，看到我们的饭店名字，叫我们然后可以把行李给这样子可以上车了。这车子的位置好多，这上面呢都有 Mickey 的图案。大概从这里到我们住的度假村是需要30分钟，加油时间是3点50分。从上下车提行李都要给小费。我们现在来到了法国村，我们先去找 check in 的地方。拿了 Magic Band 魔幻手表，待会要见证神奇的一刻。这个度假村很大，我们在3楼这一个法国小镇，去 Spring 可以坐船去，或者是搭巴士。开好快哦，还甩尾哎！看到我们的房间了，在这5天做任何事情都可以用个手表去结账，也是你的钥匙哦。开了，魔法手表成功了。现在的时间快要5点钟，这边的交通船是早上10点到晚上的10点半。我们打算先去 Spring 的大卖场，里面有一些吃的餐厅。选来选去不晓得吃什么，最后我们来到 Chicken Guy， 是卖一些炸鸡，它有很多不同的酱可以去做选择。我们随便点了2个餐，再加1个服务费10%，这样加起来要台币快1000块，还蛮贵的。今年刚好是迪士尼的100周年，我们的手环也有100。现在有身后这个是可口可乐的专卖店，听说里面有卖一整个可口可乐的套餐组合。反正来到这边，大家可以去下载这 Disney World 的 app， 里面呢有地图，你要找吃的、找买东西、找任何需要的，都可以在这边找得到，所以还蛮方便的。一切都还在习惯当中，待会我们要坐船回去。我们入住迪士尼的第一天，冷气就坏掉了。刚刚请假来修，不晓得什么时候才会好，很累。而且房间里面没有热水壶，听说美国人没有喝热水的习惯。我们待会看一下今天能不能把冷气修好。现在的情况是拆了一台新的冷气。
机到房间更换。不然的话，我们连续在这边住了5个晚上，其实也蛮多天的。Good morning, everyone！ 美国的6点40分，迪士尼第2天早上。今天是我们来到迪士尼的第3天，在奥兰多迪士尼的第4天。今天又是崭新的一天，跟着我们一起前进魔法王国吧。现在是早上，可以在这边买米奇图案松饼吃，可以选一个酱，那就是甜甜圈的口感，糖粉超多，好烫哦，还蛮好吃的。如果每天早上都吃这个，一定会胖死。住了5个晚上，这有2张很大的床，这里的床很高，非常的软。真的很好睡耶，不知道是每天太累还是怎么样，只要躺下来就睡着了。我们这所订的房间呢是面河的房型哦，有一个窗帘，窗帘几乎都没有打开，因为外面走廊上人走来走去，都可以把房间看得一清二楚。床的底下空隙很大，都可以放我们的行李。再来是55寸的 Samsung 电视，抽屉呢都是空的，冰箱在下面，里面没有任何东西。我们原本一直要找热水壶，我们也是研究了一下，是这一台机器，你可以把茶包或咖啡包放在上面，可以冲泡。这房间的插头也蛮多的，有2个一般的插座，加上旁边2个 USB， 在床的边边呢也有2个插座，所以要充电器产品也是蛮方便。房间呢有一个大电扇，风力还蛮强的。房间的冷气非常的凉，怕热的朋友这一点是完全不用担心。这个我手上就是米奇的行动管家，整个是一个 iPad 的形式。这个房间的厕所，首先进来看到的是双洗手台，有一个很大面镜子，这里也有提供熨斗衣架，这边有一个窗帘，可以把它拉起来，走进来可以在里面洗澡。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的浴缸好低哦。有趣的是莲蓬头，它是圆形的，在用旋转。我一开始不太会用，不是说往哪边是冷哪边是热，反正它就是要调到一个角度，它蛮难理解的。迪士尼的备品，这个上面这个头很难按，要压好多下，然后出来只有一点点的。上面也有花洒，洗澡的时候我是不太习惯用花洒。这里总共有7栋是住宿，这一次所分配到的是第2栋。另外还有一些房型面对游泳池，还有一个房型是面对外面停车场。这里的打扫呢是2天打扫1次，别忘了要给小费哦。我又听到船的声音了，刚刚还有看到马车经过，这个马车一定不便宜。现在要去洗衣服，里面呢有洗衣机跟烘干机，在洗衣服之前要先买洗衣粉，记得带信用卡，信需袋拉出来，我们要 wash。选择25 ，OK， finish，we are ready。25号 start， 我们成功洗到衣服了。现在在的位置呢是这里的大厅，这个柜台办理完所有大小事情，大人在那边办 check in， 小朋友可以很悠闲坐可爱的小椅子。现在在放 Lion King， 大厅的旁边就是迪士尼的卖场。除了卖礼品之外，也有卖吃的喝的，包括连啤酒，小到连牙刷牙膏全部都有卖。如果你从游园区回来肚子饿，这里还是有卖东西吃的，炸鸡、牛肉、汉堡、薯条、烩饭、饮料，甚至外面连酒吧都还有，在园区不用怕肚子饿。这边有按摩椅，然后换代币就可以来玩了，还有拍贴机、钓鱼、玩 snowball， 居然有一台可以开飞机的。如果来到这边的话呢，可以找时间过来玩。其实当初我选择迪士尼的饭店也是选择蛮久，一方面呢，你要考虑到各个游乐园区的距离，然后第2个呢要考虑到价钱，所以呢我选了这一个是中型的度假饭店，整个氛围呢是比较欧式，比较悠闲。虽然我住在这边，不过每天都在跑园区，所以这边的设施几乎都没有什么用到。迪士尼的园区里面可以享有的优惠有，每天都可以提早半个小时入园，在7点的时候，在园区这里面你才可以抽快速通关。另外到各个游乐园，这所有的交通呢也都是免费的，甚至更高级的度假村还有晚上延长时间可以进去哦。提早在60天前开始预定哪个乐园要去哪间餐厅，购买住宿。
加游乐园也会有优惠，但是这个价格是浮动的，所以买的时候还是要看一下哦。那个时候选择 French Orleans， 离各个游乐园呢都还蛮方便的。如果是夏天来的话，应该会更好，因为这个游泳池还可以玩水。如果你有计划来到迪士尼度假园区住的话呢，这一间 French Orleans 可以推荐给大家哦。我是 Thomas， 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别忘了帮我订阅、加分享。我们就下个次见了，拜拜。我们每天呢都是这样子，天还没完全亮，准备起床，到天黑才回来。每天都看到的是这样子的景象。住了5个晚上，床很舒服。在这边住的话，不要选在河边，因为那个船真的超吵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一直按个气笛，好像不知道它已经来了一样，狂按，一直要到晚上10点多吧才会停止。